1片、2片、3片、4片、5片。来，大哥，这是一款方大王锂电锯专用锯片。经常玩切割的大哥应该都用过这款锯片，方大王的。来，老弟拆开一套给大哥看一下哈，每一套都是这种独立的包装哈。来，你看一下，每一套里面都给你们做了这种安全的一个防护套，不会伤到你的手，特别安全。这个锯齿都是燕尾状的一个锯齿，锯木如银，非常的锋利哈。咱就是说，不管方木切割、扁木切割、圆木切割，还是 PVC 管、方管带钉子的木头，通通不在话下哈，直接就能给它干断，非常的锋利。有大哥担心它的质量问题，来，你拿回去，如果说你锯断刃了、崩刃了，你直接给老弟退回来，老弟这边给你换一个新的。方大王的你就放心大胆去拍哈。咱今天清理库房，就还有20-30套放在左下方1号链接，价格直接给大哥搂到底，而且呢是有多种规格的哈，有大有小，你自己点开去看，根据自己的需要选择合适的规格。今天下单的大哥，每一单老弟单单给你带运费险，7天无理由，放心大胆去搂哈，好使好用你留下，不好使不好用你再给老弟退回来，老弟也啥说没有。来，能使能用的大哥，咱赶紧拼拼手速，搂他一单。